天第一颗内幕非常惊人，这个礼拜六礼拜天一夕之间美国倒掉一个大银行啊，不可思议。你看到大家用的这个标题很惊悚，一夕倒闭，一夕猝死，有没有？这不可思议哦，一家这么大的银行哦，倒闭前几个小时他还做了一些奇怪的一些事情。我们先来看一下最新消息，告诉你到此刻为止不是一家银行关门了，三家银行，你相不相信啊？先是三月八号在盘后，一家这个加密银行啊 ，Silvergate Bank 宣布了关闭业务，进行清算啊。然后呢，它也被这个加密货币的这个交易商啊 Fix 破产的波及。那三月十号就是这家嘛，矽谷银行直接宣布破产。然后三月十二号，纽约又关闭了另外一家哈、啊、标志银行，有没有？吓死人了，有没有？短短时间之内，三家银行哈、啊、接连出事。这个标志银行呢，也是全美最大的加密货币银行啊。到这个今年三月八号为止，它的总存款是891.7亿美元哦。注意哦，你就知道事情有多大条。然后呢，这个矽谷银行，当然这个主要还是从矽谷银行开始说起啊。它的简称 SVB， 那么不到48小时宣布倒闭。48小时就是两天的时间哦，不到两天的时间，就是一夕之间嘛，一夕之间倒闭。你知道那天晚上，几乎所有华尔街啊，所有这个创投，美国创投业，整个晚上都没睡。为什么？大家忙着想把钱转出来，但是没办法，转不出来哈。这是美国第16大银行，它的主要客户呢，大概就是科技啦、新创啦、哦、风险投资公司啦等等之类的。我先让这个介大使来谈一下哈。昨天我也听到你在这个家园的节目，你们也探讨了这一题。先给大家看一下，为什么这个矽谷银行会一夕之间倒闭，就让大家觉得太不可思议了。这么大的银行，之前我们就想到美国的金融单位监管都没有发现吗？之前它的评等好像也还不错嘛，对不对？信誉也还不错，它又这么大，怎么会说倒就倒？嗯、其实矽谷银行是一个很好的银行。嗯，他这个投资也很保守的、啊、对，然后他的资产大于他的存款、啊、大于很多，他资产是2118亿啊，那他的存款是1610亿，所以他的问题纯粹出在流动性啊。那一般如果今天不是美国这个哈这个金融体系受人怀疑的话，基本上这种事情不会产生挤兑，他就两天把他一天他的存户把他对啊把他这个要领了4420亿一天，那这个我认为啊，我们要从大的 picture 来看的话，它是美国的这些存户基本上对美国的金融系统的一次金融危信心危机的展现、哦、信心不存在了。对，哎呀，这个东西你钱放这家银行，你说啊那个怎么可能倒，不可能啊，对，就不会去挤兑。金融就是非常敏感嘛，一点点风吹草动，对不对？风吹草动，想法就是我赶快先把钱拿出来比较安全，安全至上。对啊，大家去一挤兑就把它挤垮了。所以本来一个蛮体质蛮良好的一个银行啊、哦嗯，就这样子挤兑挤垮了。那这个大环境不好、嗯，大环境是我认为美国的存款人对于美国的金融体系下的任何一个机构，即使像 SVB 哈、哦，其实这样好的一个银行、哦。他也有怎么，他有信心危机，所以就如惊弓之鸟，一个风吹草动啊，就去赶快把钱要拿出来，就把这个银行搞垮。其实这个银行是这样，其实他的投资算是保守的，对，因为他大部分都去买这个美国十年期债券，所以他的问题是不是也是出在他的保守啊？对，就出在保守。可是他当时这个美国的债券哈，事实上的话。美国这个所谓的这个联准会不断的升息哈，造成他这种当时那个他这个只有这个投报率只有多少一点多的这样子的债券哈，事实上在债券市场上啊，事实上是非常非常不受欢迎的。对，那可是问题就变成美国现在基本上高科技业又不太景气，那这个银行大部分的这些所谓的机构的这个存款户啊，很多都是高科技业，因为它怎么样，它是搞这个创投的 venture capital， 它钱借给人家，然后人家存在他这边，所以呢这些创投的业者呢，现在的高科技业不景气的话，他们需要的现金比较多，所以领出来的存款又比过去比较多，所以呢他就手上的现金啊流动性出现问题，他就怎么讲呢，就赔钱啊，
卖出了一笔资产，对，赔了多少？十八亿，十八亿，他卖两十八亿美元，吓死人了。他事实上卖了210亿的资产，然后赔了18亿美元。然后这个 CEO 又很老实，他跟他的所有的这个存户又如实禀告，对，他发了一封声明，把华尔街吓坏了，吓坏了。然后呢，然后还劝说你们不要来挤兑。有这种事吗？对呀、啊，他不晓得人家一看的时候，你给我赔了，你开始赔钱了。对，那结果呢？就立刻怎么样？很多这些机构投资的就跟他的那些客户讲，你们还是把钱领出来。对，接大使先给大家讲个影子、我们继续看下去哦。简而言之，言而总之，第一个呢，这家银行算是不错的银行啊。那第二个呢，我们看到他的这个操作相当保守，那保守是优点也是缺点。另外一个呢，就在于他后续的操作，发现事情不对之后呢，他发了声明。你知道这些华尔街的人，一闻就闻到空中的味道不一样，对不对？大家开始挤兑，但现在呢，这个挤兑又不太一样。以前你知道他们，因为他们也不算是因为是这个创投银行嘛啊，所以它还是有，我们今天画面当中我稍后播给你看，还是有一些这个到银行的现场去，但是大部分呢透过网上操作是可以把钱转出来，跟以前的非常传统的你得到现场去提领不太一样，因为是大额的。但是你知道吗，那个晚上几乎所有的这个投资人在这里，包括一些这个创投啊，包括华尔街睡不着觉，因为钱完全转不出来。所以他们有个形容说好像是被拔网，网线好像被拔掉了啊、就整个银行的这个体系瘫痪，整个瘫痪，你虽然看得到，但是你的钱完全转不出来。所以他疯了哈、我们这两天新闻中不是陆续看到吗，谁谁谁在这里存了3亿，谁谁谁在这边存了20亿30亿。那个钱大家都在想，哎，美国之前的这个存款保障其实很少嘛，25万美元而已，25万很少啊。25万，你超过25万，你就自己找保险公司去保险。对呀、那还得了？大家存的都是几亿在这边哦。所以一个晚上，我们看到美国有多少这个有钱人，多少这个创投这个行业等等，一个晚上睡不着觉，全部动员公司上上下下都坐在电脑前，不断的进行操作。到此刻为止已经有3家银行，这3家都很大啊。那矽谷银行我再给大家整理一下哈，起于一场这个债券出售，主要是3月9号那天矽谷银行像介大使讲的嘛，老实巴拉的公布一个讯息，告诉大家出售了210亿的美元债券哦。那这笔出售的金额造成了18亿美元的亏损，所以华尔街一下就闻到不寻常的异味啊，对不对？你宁愿冒着18亿的亏损，你是要干嘛？这个你流动变现不够嘛？同时将卖股票这个弥补亏损。然后呢，我们看到这家公司、立刻出手接管，最后呢是挤兑潮，当天的这个挤兑的总金额折合台币多少？1.28兆，看到没有？挤兑1.28兆哎啊，台币哈、一天之内啊，一天之内。但当时呢，我们看到这个1610亿的美元存款当中呢，说93%是没有保险的，所以你就知道那些投资人啊，真的是疯了，疯了的概念。当然现在有新的一个进展了啊，那在美国还有在这个，因为影响是全世界，各式各样的评论哦，认为这起事件毁掉了大半个矽谷10年创新，是一场史诗灭绝级的灾难啊。我稍后请蔡委员来讲一下，但我先告诉大家，这个事情爆发在3月10号嘛，哈，3月10号实在是影响太大了，所以3月10号呢，包括红杉资本在内，325家创投联署写了一份共同声明啊，声明内容就是不能让它倒，绝对不能让它倒哦，呼吁这个矽谷银行要被另外一个这个实体收购，他们提供的一些方式等等，这样就仍然能够参与业务往来。翻译成白话文就是不能倒啊，你的钱不能拿不回来啊哦。所以这个美国这个联储理事会的官网从3月13号开始，除户可以支取所有的资金，跟矽谷银行决议的任何损失不会由纳税人承担。稍后我再带您来看一下这个拜登还有耶伦哦的一个这个最新的举措，那么马上呢，拜登还要发表这个信心的这个喊话，你就知道这个事情多大，到可能动摇美国国本。蔡委员，我的感想是两个字：活该，活该，真的是活该啊！为什么说活该呢？第一个，拜登你自己要搞个俄乌战争才有通货膨胀啊！你不去搞俄乌战争，你把俄乌两国找来，像北京把那个杀一找来一样，对对对，瞧一瞧，这个战争不会发生的嘛？你不但让它发生，还拱火，以为可以把俄罗斯给搞垮，把普京给搞垮。哎，你没有搞垮，那你垮的是自己嘛？通货膨胀来的，你不能怪联准会啊。
他能够不升息吗？以前雷根是升到20%，哎，现在哦，这个拜登目前才升到5%而已啊，还客气的啦。所以啊，通货膨胀来了，没有不升息，说他什么暴力升息啊？没有看看雷根升了20%，那个才叫真的暴力升息，这还是温和升息耶、欸，这小暴力，真的连暴力都谈不上啊，谈不上。对，那再来，你在升息过程里面，懂得管财务的人手上有美国政府债券，二话不说就要抛掉了嘛。你第一码升息就要抛了，哪有说等到现在已经从应该从 1% 的利息升到 5% 的时候你还不卖，你还抱在手上。所以矽谷银行的财务经理或者财务 CEO 根本就有病嘛，恐龙啊。为什么？他太相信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美国是不能相信的啊。全世界在这一波升息过程里面持有美国政府公债或者机构债券或者美国债券的人损失不至。我举个例子给你听，他当年买的10年期的债券大部分是 1% 而已哦，一个 percent 现在已经升到 4%， 中间差距 3%， 十年期一年差 3%， 十年的价码就 30%， 就债券价格极端状况会跌30%。谁拥有的？有啊，台湾中央银行报一大堆啊，中国人民银行报了一大堆啊，日本银行报了一大堆啊，全世界很多报了一大堆，现在都赔了屁股了。现在只是说抱着说，哎，不卖就不赔，自我安慰，哪有这种事情啊？海皇 XO 干贝酱，这款干贝酱呢，里面真材实料。比方说，它有这个严选的大干贝，那么另外呢，在这个里面，你还可以吃得到这一颗一颗的这个鲍鱼，非常非常的新鲜，而且肥美。欢迎大家可以利用我的 CTI 798的代码来上网代购。